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强仔啊。今天是咱们正式盘这只鸟，教它盘飞的第2天啊。看，今天这个鸟现在对我看，对这个食盒啊特别敏感。看，我估计现在应该说出笼的话，应该会上手了啊。咱们试一下，看，来上手来，过来这里，来，好。 大家看到没有？成功上手啊！让它进笼，进笼。好，当八哥进笼之后，咱们记住啊，第一时间立马进行奖励啊！不管它，只要它做对咱们的指令，必须要奖励它。好，它现在肯定是肚子很饿的状态啊！你看那几只家伙也是啊，有点矮，咱们先把它稍微支高一点啊。之前拍视频已经说过啊，咱们那个八哥每次训练的时候，最少要离咱们胸口1米以上。 1米以上的距离是最好的啊，因为高一点，这个鸟出来的话，它不容易落地。如果说这个鸟太矮的话，它出笼之后它就会往地上落啊。如果说养成个依赖思想之后，这个鸟我跟你说，每次出笼之后，它都会选择往地上落。所以说每次咱们要么把墙壁上面挂一个钉子，挂高一点。它现在对咱们的食盒啊，特别怎么说呢？特别信任了啊！来看是不是？ 好，让它训练它上手。刚开始拉近距离都是这样子。上午的时候，我是在笼子旁边，然后让它上我的手上来吃。上午的时候是这样子，在近距离上手吃，来下手，来。然后咱们到下午的时候已经拉远距离了啊，来，看是不是？已经拉得很远了啊。但是这种鸟像现在这种状态的话，它到你手上吃东西啊。 如果咱们这个时候把食盒合住的话，它肯定会立马进笼。你看，试一下，是不是？食盒只要一合起来，它会立马进笼。你看，再摇一下，它又立马出来。来，进笼。好，发出口令进笼。然后当它进去之后，赶紧凑到笼子旁边进行喂它啊。这都是老鸟训练上手，不管老鸟新鸟上手的第一步啊。好，再拉远距离，来，来这里。好鸟。 咱们现在已经成功拉开1米远了啊！咱们现在让它进笼，把食盒合起来，来进笼。好，它没有进去是吧？还是奖励它。好，来上手来。好，进笼。它如果说落错之后，咱们记住，它只要敢上手，咱们就有办法让它进笼啊。然后慢慢的，明天咱们可以拉远5米、10米的距离啊。来，现在有点远啊，这个鸟肯定第一次尝试，有点害怕。 咱们可以把这个前面的遮挡物移开啊，空开场地，别让它落地。来，好，现在已经拉开两米的距离了啊，2米的距离，看它现在是敢到手上来吃，对咱们的手特别害怕，咱们尽量是把这个大拇指收起来啊。它对这个大拇指，它现在不想让我摸它啊，咱们可以把这个拇指、食指之间看，我现在可以轻轻的摸它的脖子啊，脖子下面咱们轻轻可以摸到它，是不是？ 来进笼，进笼，来上手。好，现在呢已经是看吃饱的状态下，能在咱们手上站一会了啊。这只鸟还是相当不错的，就是这个嘴巴看上去有点特别恐怖啊。Hello， 来这里，这里低的太，来，你好，恭喜发财。这只鸟会说你好啊，只是说的。 很少，一大早来的时候说了一句“你好”，你好。看他现在眼神给咱们，只要能交流的时候，咱们就要跟他交流一下。来这里，你看他现在不敢让别的手去摸啊。来，咱们让他进笼啊。来进笼，进笼，这里，这里进笼，进笼。好，当鸟进去之后，还是第一时间进行奖励它啊。 它现在这只鸟比较乖一点是什么嘞？到咱们手上可以待好长时间啊。今天它这只鸟进步最大的就是能站手，而且能在手上玩一会儿，那就说明咱们训练有素啊。咱们明天的话就可以训练纹身定位了啊，必须让它这个哨声对这个哨声特别信任依赖才可以。还是打开盖子吹一声哨啊。 好，这只鸟应该有半个月没洗澡了啊！咱们现在怎么说呢？为了这个人鸟之间建立感情，咱们今天，可以我亲自给它洗一次澡。所以说，这只鸟现在肯定很臭。
这里面的你看现在还在脱毛啊，尾巴这里又掉了一根羽毛，笼子里面有一根羽毛。咱们现在接点水，现在晚上了，给它洗一下澡。给它洗澡的好处是什么呢？就是让它跟咱们建立感情啊，要不然的话，它以后没法怎么说呢？没法训练它了啊。但是为了安全起见的话，咱们还是把这个门关一下啊，因为毕竟是没有训练过的鸟啊，刚开始咱们尽量还是在房间里面来训，是效果最好的啊。然后等什么时候呢？等它跟咱们真正建立感情的时候，咱们才可以大胆的玩，放心的玩。有朋友问我，就是给鸟洗澡，咱们用什么水啊？自来水就行。可以，如果说鸟身上长有寄生虫、有虫子的话，咱们可以就是在这个水里面放一点白醋，或者是除螨净，知道不？螨虫净也可以，然后加入水里面，这个鸟基本上是不会生虫子的啊。只要咱们每次给八哥洗完澡之后，羽毛正常晾干，基本上都是没多大问题的啊。现在我们这里已经10月份了啊，所以说水温估计什么的都很凉了。咱们现在来尝试一下让它洗澡。咱们先搅下水，看它的鸟有没有反应啊？看它现在上蹿下跳的，说明它很想洗，很想洗啊！咱们现在拿过来给它洗。来洗澡来，来出来。看它不是落地啊，它是选择直接跳到这个盆上面。来洗澡，来洗澡。洗澡的时候咱们可以跟它互动啊，然后这个时候才真正给它交心的时候，它慢慢的相信你、信任你，它就会下水啊。来，好，我要成功把它引下水了啊！只要它在我手里面敢洗一次澡，哎，看现在你看敢给我的手玩了啊！你看这个爪子已经落到我手上了，是不是？哎，落上去了，好鸟。水有点凉啊。它可能说跳进去有点不适应，没事，第二次机会，好鸟，你看又落过来了，是不是？好，来再来，快点，我的手是热的啊，这个水有点冰，咱们手先放进去，把水稍微暖的热一点，要不然那个水有点太凉了。它刚才下去之后试了一下水温，有点太凉了，立马又跳走了。来上手，来看啊，它第一次在试探，是不是？它想落地，但是又不敢。咱们现在走开，让它自己跳到盆子里面去。好，落地了啊！看它会不会自己跳盆啊？好，不打扰它了，让它洗，因为这只鸟会洗澡了啊。尾巴上的毛今天要掉了一根啊。好，开始洗了，是不是？好，快洗。所以说有朋友说他的鸟不会洗澡，我都想不通为什么你们的鸟不会洗澡。所有的八哥其实都是很喜欢洗澡的，包括咱们在户外野外的鸟都是十分喜欢洗澡的啊。它今天只要说敢在咱们手上待一会，敢到手上来吃，能拉开两米的距离，对咱们的手没有攻击性了，然后洗澡敢落到咱们的手上，那就说明这个八哥现在给我已经开始真正进入磨合期了啊。磨合期的为期是3天，咱们只要3天内把这个磨合期给过了，这只鸟应该说就可以带到户外，咱们开始进行训练了啊。它现在正在脱毛期，它的身上的羽毛那个鸣管还没有全部炸开，所以说它那个像它那个羽管啊，特别是尾巴上面那个羽管那里全部还没有炸开完，所以说经常给它洗一下澡还是对它有好处的。今天中午的太阳特别好，本来是今天中午想给它洗的，但是今天中午在忙着种这些兰花啊，所以说错开这个时间了。好，洗完没有？好，看没有？洗完了自己就进去了啊。好。咱们现在把它放到这个灯下面，这个灯上面有点暖和啊，给它烤一下啊。来，再吃一点吧。来，它现在要在笼子里面把它羽毛全部抖干，要不然的话晚上的温度有点太低了啊。这只鸟还是可以的，我感觉训练盘飞应该是没多大问题。但是这只鸟怎么说呢？毕竟它唯一的缺陷就是说话能力太弱，只会说了个你好，还会喊，就是我徒弟丹阳小何，他家孩子叫何凡。他会喊何凡会喊这个名字啊，别的声音我就会听到口哨声啊。来，再吃点吧。来，他开始吃了啊。他这个嘴巴上嘴处有点太尖了，明天把他的嘴巴给剪一下。他现在牵这个食盒里面这个颗粒啊，有点吃力，
大家看一下它那个上嘴唇是不是很尖？给，好，它现在吃的也差不多了啊，吃差不多了。然后这只鸟今天应该说是没多大问题啊，我感觉这只鸟应该说是可以成功驯服它的。好，咱们那个八哥洗澡也洗完了，咱们现在都可以怎么说呢？把它恢复到原位了啊。还是记住啊，它现在要么在食盒里面吃东西，这个旁边的侧面的食盒是不允许放食物的啊。所以说咱们这2天重点就是教这只八哥盘飞啊。今天是第2课啊，今天咱们训练的内容就是如何让八哥上手，还有笼外起早，增加那个亲人斗，还有就是如何让八哥进笼，慢慢的拉开距离。只要它能上手，能让手上站超过20秒以上，咱们就有办法成功驯服它。好了，这是本期想给大家分享的关于八哥盘飞的第2课内容啊，希望能帮助到你。如果说你也有这种鸟，现在是很怕人、很咬人、不肯上手的这种鸟，咱们可以跟随强仔的课程一起来教你们进步，共同成长，然后一起把这八哥训练盘飞完成。好，本期视频到此结束，喜欢强仔记得点点关注，咱们明天见，拜拜。